我已经给出了方向，你们只要沿着这个方向深入极乐湾去找，就一定能找到。放心吧，老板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听好了，你们只有10天的时间，10天之内必须要有所进展。李老板，10天恐怕找不到哎。我只给你们定了10天的房间，如果10天还没有消息，那后面的报酬就别想了。哎，喂喂。 你看看，你这瞎说什么呀！真是，10天就是不一定能找到嘛。我说你怎么那么实在啊？到时候随便编个理由骗骗他不就完了吗？哟，你真聪明，你多精啊！就你这样的，谁敢相信你啊？啊，不是，亲爱的，我那是糊弄外人的，我对你可是一片真心的，我那小心肝对你可是扑腾扑腾扑腾的。行了行了，我已经不相信你了。你给我个机会解释吗？出去。 出去！哎，把门带上。看什么看？连你都笑话我。嘿，你下去。 哎，我让你下去，你听见没有？嘿，我让你下去，算你狠，算你狠，算你狠。 对不起你啊！哎，你还来劲了是吧？我是这儿的看房人，你再扔到这么多垃圾，我是要收拾的。你是想让我摔倒吗，小七？哎呦，看来我真不应该跟你走得太近。我走了啊，你不许动啊！ 你打扫完之后把门锁好啊！您放心。这什么人呢？这两个乱七八糟的。哎呀！哎，小七，你在这干嘛呀？哎呀，小七！ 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，快点！哎，你说我们俩到底能不能偷到那船？我怎么知道？哎，Hello，你们两位去哪儿啊？啊，我们逛逛。那我刚才好像听你们说什么船来着？啊，我们俩喜欢水。啊不，我们俩喜欢大海。 我们俩想租条船出去看一看。对，可酒店没这娱乐项目。你看，今天这大风不安全，而且酒店不让客人单独出海呢。啊！啊！快快快快快，把你们家狗拉出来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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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你们家狗咬不咬人？哦，我们家狗平时……哎，这可说不好。我们家山神平时不咬人，但一咬住啊就不撒嘴。这么可怕？你们先回去吧，先回去吧，真不安全。 好，好，好，那我们不出海了，不出海了。走。哎呦，珊珊，走，走了。太可怕了，这狗。你们好。你好。你们家的狗真漂亮。哎，珊珊，别叫了。哎，乖，听话，别叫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狗不喜欢陌生人。哦，不好意思啊。走。
哦。小青，原来不是每个狗都喜欢我的。啊，姐对狗的亲和力都去哪儿了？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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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站着。你刚才对那个服务员为什么那么热情？我没有啊。你就看她长得漂亮是不是？不带这么冤枉人的。滚！我去开门。谁呀？你是谁？有什么事儿？我是那个洛奇，是咱们宠物乐园的。宠物乐园的？什么事儿啊？我是来啊，给你们推销一款产品。宠物乐园的搞推销？您是不是养狗啊？对啊。不是啊，怎么了？那就对了。那您想不想更了解您的宠物，知道您的宠物在想什么、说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这就对了。看好啊，这是我新研制的洛奇趴牌狗语翻译器6.0版本，有了它，您就可以直接与您的狗狗沟通，狗狗在想什么、说什么，您就全都知道了。真的假的呀？有那么神？时代在发展，科技在进步，人与狗的沟通再也不是梦想。这玩意儿怎么用啊？就把它扣在你的狗头上，然后用你的手机直接连接蓝牙，连接完之后呢，狗在说什么、想什么，你就全都知道了。那就是说，它一叫，我就知道它说什么了。那是当然了，它是通过狗的声纹技术，连接狗的脑电波，直接把狗的想法输入到你的手机里面。狗狗呀，不用说话，它想什么你就全都知道。说那么半天，这玩意儿多少钱呢？今儿啊，只要888888，奇葩狗语翻译器拿回家。这么贵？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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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不要，我要。刷卡还是现金？美女，现金刷卡都可以，只要你方便，你说怎么来就怎么来。哦，对了，那个京东支付打8折。好，好，付。账号。好了。够了。你看啊，这个是国际选美大赛，专门比拼造型和体型的。啊，你看这个啊，这个就是竞技类的欧洲接飞盘大赛，还有这个德国护卫犬赛，专门给护卫犬举行的赛事。这些东西对你们马戏团应该都不难吧？照这样的训练，你们马戏团那套体系可以保留。而且我们还可以比赛，你们不都有现成的狗狗吗？稍加训练，很快就可以比赛了。怎么样？好主意啊！承让。带上。我说你真是有钱没地方花，888，买这么个破玩意儿有什么用？咱们是不是打算用山神找沉船？是啊。那山神找到沉船之后，怎么告诉我们呢？他会叫，他想吃饭了也会叫，想喝水了也会叫，晕船了还会叫。你怎么知道他叫的是什么？哦，你的意思是说，咱们给山神买这个翻译器，就可以帮咱们寻宝了？当然了，你个笨蛋。还是我喜欢聪明，要不怎么说我离不开你呢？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试试吧，山神，我是谁呀？山神，坏蛋！你胡说八道！你不行，来来，我来。你拿着。山神，看我这儿。山神，我是谁？山神，坏蛋！不是，这什么玩意儿，根本就不好使。珊珊，你可不许胡说八道啊！我们怎么可能是坏蛋呢？我们是好人，珊珊。坏蛋，坏蛋，我们是坏蛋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不行，这888什么玩意儿？坏蛋，退货！坏蛋，我们都是坏蛋，坏蛋。